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小花软糖。看看粉色是什么？手机糖果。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绿色表情包交出来。汉堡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奶瓶爆浆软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牙刷糖。里边是果酱，把它打开。把这个果酱给它转出来。哇塞，红色的果酱。草莓味的真好吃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手机糖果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超级飞侠奶酪棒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佩奇棒棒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小马宝莉软糖，里边有小卡片。小软糖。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表情包交出来。